被点名了。那为了响应这次 AOS 渐冻人的那个活动，所以我也捐了3000块钱，捐到这个账户。OK， 所以我也要证明三个人。第一个，我们的华纳唱片制作人、音乐才子 Roger。第二个，情歌王子萧恒佳。还有第三个，文青吉他编曲家樊哲中。OK， 老板。来哦，来。